来，我要问问看爱丽丝老师，我觉得我们现场应该蛮多的，什么样子星座女生是男生绝对不可以错过的好女孩呢？真的，每个女孩都是很渴望被捧在手掌心上的小公主哦。所以呢，有些女生呢，好，这三款我们今天帮大家列出来这三名哦，就是呢，一碰到爱情呢，她就愿意呢为对方这种洗手做羹汤，为爱走天涯。我们来看看您的太阳啊、金星以及上升，然后来看看两位来宾，我们的太阳像熊熊啊，太阳处女，好，然后上我们上升对，然后金星是在天平，对，上升在天蝎，然后子晴的上升也在天蝎，是牡羊座，然后金星落在双子座。好，马上看看太阳、金星、上升落在第三名的就是我们双子座的女生。男生千万不要错过我们好女孩，怎么说呢？我们的双子女呢，聪慧又幽默，而且绝对可以带给你惊喜连连。哪怕你是住在美国，因为你生日，那他就是就算是省吃俭用，每天就是开水跟白面包呢，他也要筹钱，也要筹出那个机票。真的，一到就要马上祝你生日快乐，然后呢，要赶时间赶快回来上班，回来工作。或者是说你明明就是住在北投，住在新店，他一大早也是愿意为你做这个早餐或是爱心便当，然后搭最早的捷运，不管他二十几站三十几站他都搭，就是要送爱心便当到你手上热乎乎的，他觉得嗯好暖心的，你有收到我的爱了，然后他再蹦蹦蹦回家再补眠一下，对不对？所以他就是很愿意做这种小小的小心思啊，然后小惊喜啊，而且是生活中呢他是一辈子都一直在创造这种惊喜连连哦，所以会让男生爱不释手，他还是可以当你事业上的贤内助，好助手。我们说，因为呢，对，就好像说有些男生可能说啊，业绩没有做好，双子女就是会说没问题，交给我来帮你。真的，对，很聪明，然后很伶俐，而且交友又广阔，他就会动用他所有的资源来协助你，然后业绩没有做到，对。而且我们双子女通常呢都是一个小小的身体装着很多的人格，所以你呢很可爱啦，很像好在跟一个人格分裂症交往一样，一下子甜美，一下子又文青，写了一手好的这种疗愈系的钢笔字也有可能。所以说呢，你等于是一个打十个，交一个双子座女朋友好像交十个女朋友一样，就是觉得很有趣，然后充满这种恋爱的惊喜。好，再来呢，太阳、金星、上升落在我们第二名呢，就是我们这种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的贤惠助手。天平我也上了，我们熊熊就上榜。他其实呢，对自己可能会懒散，譬如说我可能衣服我可能一个礼拜再洗，或者是说我可以慵懒的，因为她是女王，她是女神嘛。可是她对于她的伴侣呢，永远在投入感情以后就有用不完的耐心跟无限的情谊。哦，对她来讲呢，她可以对自己懒，可是她愿意一辈子为你做早餐。对，她会愿意这种掏心掏肺的付出。然后再来说，我们为什么说她嫁鸡随鸡呢？就是只要你有梦想，成为天平女的另一半的，只要你有任何想，她绝对是无条件的支持以外，她还帮你达成。对，比如说你可能只是开一个苹果维修站，就苹果修这个苹果的手机，哎，可是他就会呢帮你张罗的好像新苹果乐园一样，就好像真的是苹果开到台湾来的苹果旗舰店，对，他当做旗舰店，整天帮你忙里忙外的，然后呢就很开心。你只要去做最关键的角色、最关键的任务、最核心的处理、最核心的事情就可以，其他的交给天平女就好了。他就是这样子会去无条件的去支持，然后帮你打江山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，哇，男人真的不可以错过的好女孩第一名，太阳、金星、上升呢，在我们的摩羯。对，摩羯就是属于这种呢，默默支持，然后呢，共同成长，不哭不闹的。很多女孩、小女生，对不对？可能就会很多的哭哭啼啼。可是摩羯不走这一套。我们虽然摩羯并不是一个生性浪漫的星座特质，可是呢，它是属于呢。我可以跟你呢，你看现在都常常在下这种午后雷阵雨，我可以就是跟你吐的摩托车哦，然后呢穿着雨衣，然后小两口这样子抱着你的腰，就觉得嗯，我拥抱着你就好像拥抱着我的全世界一样。它是可以吃苦汤吃补，而且其实我们摩羯女本来就很有事业心，她的工作也都做得非常的成功，可是她的为爱走天涯很不可思议。今天譬如说你真的就是要移民了，她愿意放下她现在好不容易经营好的一定的规模，可能她自己工作室啊，美睫美甲做得好好的，可是他愿意为你的江山，他要跟你一起打，他就放下，立马放弃哦，立马放弃他现在安逸的生活，就跟着你飞到内地去，飞到美国去。他并不是一定要马上就拥有财富，他更过瘾的是那种我可以跟你一起打拼，然后呢越辛苦越困难，他觉得越有挑战度，他反而越兴奋，他反而越快乐。我就是要跟你一起从零到一百，从无到有。他觉得我这样子无条件的相信你，无条件的支持你，而且成为你这个幕后呢最成功的这个背后这个女人呢，然后跟你一起呢互相扶持，共同成长，这个才是他想要的爱情。所以呢，也是男人不可以错过的好女孩哦。以上提供给各位观众朋友做参考。